请回答演唱会因疫情一延再延，终于要在7月23日前进高流。为了等待已久的歌迷，还请到重量级嘉宾，但他与嘉宾的关系似乎有点特别，可以说是有点不熟。哦，有点不熟，你还找人来？就是想说来看看会不会开始熟起来。我说是男生吗？是男生吗？是男生啦。是不是男生或者是女生，不就这两个吗？因为现在比较开放，所以我也不好意思直接讲。因为我们没有看过他裤子里面的，因为我跟他没有很熟嘛。哦，没有很熟，确实是。因为我有时候真的是不知道的，我不乱讲这样子。好的，嘉宾比我高，好像很容易啊。嘉宾算是。蛮有分量的，分量是指地位还是刚听到大哥在讲分位？吨位还是他的位？哦，都有。所以已经跟他一起团练了吗？还没。所以我就说我们不熟，所以等团练的时候再留个 line。现在才要加 line。对。那鼓舞身材的方面有练得怎么样？哦，这本来还不错。然后被关了20天出来又没了，然后又开始练，然后又住院，所以现在就是普普通通吧。可能会稍微露一点吧，在演唱会上面。我其实有在想这个问题，但可能有露一点点吧。我先透露一点点好，那到时候不要说我骗你。究竟姑姑有没有骗人？我们演唱会上见真章啦！重返的姑姑为了粉丝准备了许多惊喜，当然也有好友在练团时间秘密现身给姑姑祝福。欢迎收摊好！你7月23会不会刚好出现在高雄？我在等，在等虎哥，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。我其实平常真的很不好意思打扰他，因为他真的超爆忙。我现在是比较就是幕后工作人员，超爆忙。对，今天是。就是副业这样子，我最近都开玩笑说我已经没有时间理周汤好了，我已经放弃周汤。跟自己说是不是艺人反而歌手是副业，我超不习惯的。今天要去装法，然后过来送冲浪板，我想说我今天是快递这样子。你又要发抖啊！很感动，他很感动，他眼眶红了。那刚刚看到 Nick 其实蛮感动的，很感动啊，很感动。是认真，眼眶有泛泪。现在比较没有那么容易掉眼泪，但是我心里面很澎湃啦。我们认识很久了啦，那这一路以来就会常常偶尔会分享一些心里的故事这样子，对，然后互相加油吧。其实他今天可以来，我觉得。我心里面有一个不一样的想法，这样子，对，很感谢他。有种感谢 Nick 惊喜现身，相信也给了他满满的力量。而在疫情期间不小心染疫的姑姑，目前身体状况并没有被后遗症干扰，但却在前段时间因莫名的高烧住院。其实就是我高烧了40度，我从来没有发到40度过，然后哇，那个天昏地暗的，确诊都没有发那么高，对，然后其实到现在还没找不到原因。对，那我想说演唱会结束再慢慢找。因为我什么都做了，我连显影剂都打了，但就是不知道为什么。医生怎么讲？医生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医生说再观察。对，本来以为是什么脊髓炎之类的，然后好恐怖。那现在算无敌星星吗？我觉得有，但最近有这种新的什么的，对啊，对啊，反正我们就用喉咙，喉咙应该不会随便得到吧？对，但是对，但就是希望就是大家一起用健康的心态去度过它，反正我们是一起的嘛。希望大家都能好好照顾健康，才能一起在演唱会上同乐。另外，全明星运动会即将推出前3季选手的梦幻对决，姑姑没在名单内，她表示你怎么没有参加？哦，我还太忙了，所以拒绝他们。我没有拒绝啦，对啊，我就直接说我不要。没有啦，因为其实1、2、3季都有很厉害的人，其实他们那些 MVP 聚在一起就够强了。其实我如果有时间，我当然去玩，但因为刚好我就正在做专辑嘛，所以我还是会把时间留在做专辑。但那个比赛，我有看到一些，我知道他们回报一些东西是很精彩的，然后我很期待。你有听到一些风声？有啊，因为他们一比完就哎怎么样，今天怎么样这样子。对，要打起来很顺吗？要怎样的？这样听起来感觉就相当精彩。在等待播出以及演唱会的同时，姑姑也将在7月9日前往高雄举办签票会。各位粉丝们一定要一起到高雄支持一波啦！完成了，周梦洁采访报道。关注你了。